请咱个来拍开第4页吼，咱来看海德堡要理问答37注入问题107。那么若是安尼，咱是毋是毋通用敬虔的态度来记上帝的名来咒抓咧？回答讲，可以啊。当法官要求咒抓的时，或是为着维持并且促进忠信甲真理，为着要荣光上帝、造福厝边，咱就会通来咒抓。因为这个咒抓是上帝话所应允的，所许可的。因为安尼，伫新规约内面的圣徒，拢正当来应用因。好来问题102。若是安尼，咱记圣徒，还是其他的受造物来咒抓袂？回答讲毋通，不可。因为合法的咒抓是呼求迄个唯一监察人心的上帝，是互真理做干净的。并且，如果我若咒抓，也是刑罚我的，迄种的尊严、迄种的尊贵甲荣光，袂使归互任何受造物。咱三个来祈祷。主求你帮助阮今仔要来学习，要怎样合理的咒抓，锻炼阮下面的时间。阮安尼祈祷，奉主耶稣基督的圣名，阿门。咱知海德堡要理问答在写的时阵，迄阵拄啊宗教改革。宗教改革的中间有一个系统，就是罗德马丁迄个信义宗的。另外一个是一个改革宗的。改革宗就是迄个瑞士的 Zwingli 朱文理改革宗的。但是佫有一个较极端的。非常极端，伊认为讲恁这吼，拢是白卡放步啊！白卡放步听有无？小脚放大，你两个白卡，咱台湾人讲哦，要上桥，较咧白卡，袂有趣啊！迄个做囡仔的白卡，你这白卡用白了哦，翕甲惯死啊！你卡嘛才细，所以因这叫做 radical revolution， 是一个真极端的。极端的改革者，所以因这人因看啥？看罗德马丁，甲看朱文理，也是以后的那加尔文，拢看袂起。因是非常的极端。因讲啥呢？讲咱人绝对袂使咒抓，袂使亵渎，袂使下冤，袂使咒抓，袂使亵渎，袂使下冤。因为耶稣有讲，伫马太福音5章34节讲。什么抓拢袂使咒，到尾啊，雅各嘛讲即句话，雅各啊，伫雅各书讲啥？讲我的兄弟啊，上要紧的，就是袂使咒抓，你袂使见天咒抓，也袂使见地咒抓，无论什么抓拢袂使咒抓。这就是迄个雅各书5章12节，耶稣安尼讲，使徒雅各嘛安尼讲。是安怎？基督教会搁咧咒抓，搁咧下冤，搁咧亵渎，袂使。这就是啥？这叫做中西派 Anabaptism。中西派即马现在教会就是浸信会，搁迄个门罗会，因是绝对照圣经安尼来，所以因袂使安尼咒抓。安尼因这个极端的时阵，请问诶。耶稣讲即句话拢袂使咒抓，恁是怎解咒抓？哦，咱来了解来。一个人若咧讲话时，是毋是有背景？伊咧讲话时，是毋是伊有对象？阁有伊背后遮个事实的背景，咱若无去了解吼，你若无了解吼，咱听话听毋对伊。来举一个吼，咱来了解一下。耶稣伫迄个登山宝训有讲啥？只是我甲恁讲。什么咒抓拢袂使，毋通记天咒抓，因为天是上帝的宝座；毋通记地咒抓，因为地是伊的脚踏；也毋通记耶路撒冷咒抓，因为耶路撒冷是大人群的城的京城。咱拄啊圣经有读过，对不对？启明有读过。所以咱注意，伊这个讲即句话后壁的背景是啥？这个后壁的背景，咱
莫去误解。来，耶稣咧讲话有讲啥？讲伊咧讲话有捌讲就讲圣经安尼记载，耶稣安尼讲对不对？啊嘛有讲一句话讲，恁听过古早人安怎反腐，对不对？圣经安怎记载？恁听过古早人安怎反腐？迄个因为耶稣咧反对的是当时的法利赛人，当时的法利赛人伊的传统安怎讲呢？讲你若就抓达用上帝的名哦，你就一定下冤哦，你就一定要做个到哦，你要做个到。啊，逐个人讲哦，我当做个到。啊，你也袂当做个到吼，你就记啥？记耶路撒冷就抓，啊，记天就抓，记地就抓。啊，你若安尼就抓的时阵，你就毋免绝对去遵守。安了解吼？啊，这是啥意思？哦，这是啥意思？因就是讲就抓有分级啦，迄级数无共啦。你若讲上帝名哦，你一定要做个到，你拼生嘛要做个到。啊，你若莫讲上帝名哦，讲天哦，你做8成得啦。啊，讲地哦，做6成啦。讲耶路撒冷诶，5成啦，对不对？啊，我记我的头，无我头就对了，我头互你好啦，头搞互你啦。安尼若3成就好啦。安了解吼？啊，所以一个人咧讲咧记啥，你就知讲哦，这是真诶啊假诶安尼，啊，就安尼。啊，因就是要爱这个就抓的约束力、约束，但是咧，因其实无爱，因是爱就抓会当得到这就抓，互人信，但是因无爱愿意担当讲我若无做袂到会刑罚啦。啊，所以耶稣讲你这根本就骗讲嘛。对不对？骗讲啊！较早阮做囡仔时嘛，介有就抓呢。啊，就抓的时阵吼，拢爱注意人磕头呢。就抓是要跪咧，对不对？对不对？什么？对不对？奉天在上啦，后土在地啦。我若安怎就抓啥，对不对？磕头就写讲无爱，磕头啊！啊，所以就抓是讲啊，你当初我磕头有咧写，你要快哦。啊，嘴咧就抓，脚头咧写，我啊嘴念阿弥陀，我手揢背针刀，我这啊耶稣东西，就自从这经验讲出来啊，哦，恁这个人讲白差你假冒为善，所以耶稣讲，恁讲话是就是，毋是就毋是，啊若假讲的，迄就是出伫个恶者，啊耶稣就是讲，就是咧踢破人家人的假冒为善啦，所以讲恁若要安尼就抓，规拢莫就抓。对不对？好，这就是这个背景无了解，啊，转照字面来啦。哇，照字面来真忝呢。圣经介就字面呢，你敢毋照咧行？对不对？吼，譬如讲，一个人啦，讲哦，圣神都讲的，啊，结果无影，是你想要照圣经，安尼石头杀人，拢顶无死，了解意思无？哦，这袂使吼，袂使照字面呐。咱后来，咱即马第2项来讲，什么是永稳的救抓？圣经的教示讲，若是认真佮诚实的救抓，是通永稳的。安怎讲呢？因为耶稣毋是讲救抓一定毋对，耶稣是讲法利赛人迄种假的救抓，从救抓分级的，啊，互你毋知你伊是对一个级数的，吼，啊，即种的吼，北京话讲啥？亮出虚招，啊，隐藏实招，其实乱耍花招。哈哈，你又唔知是啊？你互你唔知影，你互你无傻傻，啊个砰砰烟的，迄种的耶稣讲袂使。啊，咱注意哦，伫马太福音第5章17节，耶稣讲啥？讲我唔是要废掉律法，我是要成全律法，对不对？啊，律法内底有教示咱爱守抓无？有啊，《申命记》第10章20节讲啥？申命记10章20节讲，恁爱敬畏耶和华恁的上帝，服侍伊，全心全无来倚靠伊，也爱记伊的名来救抓。申命记10章20节。所以上帝伊本身嘛有救抓，伊看到亚伯拉罕顺服伊，伊的动机，伊来要献做一个时，上帝有救抓无？有啊，讲论福，我要注重福气要互你，对不对？因为上帝都上大啊，伊无当记天记地啊，记别个上帝啊。我上大讲，你讲我
将我的名来咒抓，我要福气给你。按了解吼，所以上帝答阿伯兰讲啊，上帝记家己咒抓讲，论福我的确要赐大福给你，论子孙我要互你的子孙做起来，那像天顶的星，对不对？地下的海沙。啊，所以阿伯拉罕就照这个应允，哦，这上帝就做欢喜，大家在星望到，看星，哦，看到星，每一个星改成都叫爸爸，啊，信心就是安尼，哦，啊，这因为这上帝为救主。请问圣经咱都有读解做啊？阿伯拉罕、雅各、约书亚，拢嘛有救主啊？除了尼希米，吼，对不对？尼希米，这个圣经一节啦，吼。阮较早讲哦，尼哥庵欠米牛，还是啥？就尼希米啦，尼哥希望有得到米啦。尼姑庵缺粮，叫尼希米啦。哦，尼希米内底就是咧叫人家讲，恁是安怎较会带外邦人嫁外邦人咧？恁来就抓，袂使叫恁囝孙带查某囝，袂使叫恁的查某囝嫁互因遐查某囝，就叫伊就抓嘛，下冤嘛。所以圣经内底讲，就抓的目的。就是要取消迄个纷争嘛。比如讲，一个人伊咧过羊，羊用偷去，就讲你客你是毋是叫迄落叫来贼啦？哦，内应外合，你是毋叫人个？伊讲无，我救抓。若救抓了，我就相信你。安尼咱了解意思吼。所以伫圣经内底，你若是真实的救抓，请问咱主要说有救抓无？主要说要嘛是救抓回答迄个戒石头。的话啦，伫马太福音26章23节嘛，所以使徒保罗嘛有救抓。咱拄看到迄个哥林多后书讲，我无去看恁，我是宽容恁，上帝让做我干净，这就是救抓嘛。咱了解吼。所以旧约圣经的律法讲，咱会使救抓，上帝本身也救抓，耶稣基督也救抓，圣经才有讲救抓。但是这救抓的目的是延光上帝，利益正人。解除纷争，安尼目的啊，毋是要骗人的啦。安了解吼，这就是认真甲诚实的人就说。第二项，伫特殊的情况，咱会使来救抓。什么叫做特殊的情况呢？有3种的情况，咱应该得爱救抓。救抓意思是我呼求上帝的名为我做干净，证明我所讲的是真的。我的心是兴奋的，我所应允的，吼，我所应允的就是许诺啦。我所应允的，我的确要做到到。所以这个是一个真严肃的代志，是伫个重大的事项开始救抓啦，卖安尼什么小项代志也救抓啦，了解吼？后来什么叫做重大的代志呢？来，第一就是政府的场合。什么叫做政府的场合呢？第一就是司法的宣誓。当法官要了解真相的时阵，法定的证人的确爱救抓。伊救抓就是确保伊的证词是真的，因为证词真啊假，迄是关系人的生死呢，对不对？较早有一个电影叫做《杨乃武与小白菜》，这假的见证呢，专红太死呢，对不对？所以这关系生死，所以。你若做假，安尼，伊迄人从心判死，你嘛爱死，这就是讲伫上帝面头前安尼，这伫法官内底会用，这是就情形。第二项就是迄个就职的宣誓啦。你要接受政府的一个大的工作，要担任迄个重要的公务人员，听问的爱就抓免，爱就抓，爱我表示我遵守国家的法律啦。请问总统的就抓啥人监视？啥人做监督？毋是，大法官伊提名袂使监用啦，迄叫做立法院的院长啦，所院长啊。立法院院长就是代表民意啊。你用选出来，你是一种民意，我嘛一种民意啊，我爱监督你啊。安了解吼？这安尼所以军人要就职，爱就抓效忠免，伫战争的时爱就抓免，当然爱啊。若无伊煞变做迄个驱逐舰，煞变做啥？煞变做运输舰，对不对？
台湾有一个名足有名的人，叫做民进党的驱逐舰，啊，到尾煞变做运输舰，拢上个游人，啊，足有名的，大家拢了解。因为这个公职的重要性，就是你真容易假公济私啊，假公济私啦。哇！我拄啊含一个牧师来讲啊，讲吼，做牧师的人吼，袂使假公济私啊，对不对？我请迄个客人遐来食饭啊，他说你食几来食饭啦，啊叫我教伊出钱，啊这都不是安尼，这袂使安尼啦，是袂使安尼。好，这种啊第三就是，你接受某一项工课，你爱有迄个工作的伦理，迄个工作的伦理，请问诶，是毋是足侪职业的人爱就抓，穿白衫拢爱就抓啦？顶届一个市长咧选举的时啊，一个医生当设立会使袂？全世界拢袂使啦。啊，但牧师讲，昨一日讲，牧师是啥物人啦？啥物人啦？我讲我袂使讲啦，我都无处理啊，我都无爱处理啊，你叫我讲，袂使讲，对不对？啊，所以医生、护士、律师、会计师、牧师会使讲袂？啊，甲迄个哦，这个精神科医师啦，我有一个朋友做精神科医师严重的主任嘛，伊讲伊伫普隆时拄着，看到伊病人伊会无好，讲你甲结安尼袂使人，结果想，你什么人？迄都我的病人，哈，伊看你精神的哦，伊拍大哦，啊，伊袂使都袂使，啊，就做伙做朋友啦，做朋友啦，啊，袂使，讲伊无爱招好，啊，我有一个朋友哦，佮足趣味的，伊做落迄个天反应好看啦。啊，那还没做食饭，伊含阮专家做食饭会使。啊，若有临时有人要坐来，伊随走啊。啊，毋知这要关说的，这我毋知影，啊，迄个上下讲我是伊的人，什么人都袂记啦。啊，所以因有迄个保守的迄落，啊，这是伊这职业的，对不对？啊，无你也看医生啦，医生来讲落，啊，来得，对不对？啊，变成风上头，这就是安尼。后来咱讲第二项就是，迄拄仔咧讲的是政府的官员甲场合。第二项就是，是职业。第二项就是，什么人爱信用呢？伫教会场合，啊，教会爱就抓哦。有啊，请问你结婚的时有信用无？对不对？无论是对方人老珠黄，人老珠黄啦，啊，腰酸背痛啊，啊是咯，啊，我永远听你，有这种的就抓无？有啊，对不对？迄信用的时阵，所以咱知影婚礼的时阵。请问咱参加婚礼人是啥物种人？或者见证人，见证这两位伫上帝甲见证人的中间，因要来协约，要成做夫妇，啊，这爱啊，对不对？其实教会内底吼，足侪协约的，啊，但是吼，这个因为教会无爱用咧礼仪拢写出来，足无太，所以地教大家拢袂记得啊。我问10个拢袂记得啊。讲你当初婚姻安怎协约的？讲我毋知影呢。我的牧师叫我讲，我就讲，啊，我都唔逼嘅，我袂啊，啊，所以我你要出伫自由意志，无论是境遇好歹、健康软弱、成功失败，吼，啊，迄个环境顺逆，我拢要意爱你、尊重你、接纳你、疼惜你，哦，啊，过来咧，爱护你。专一伫你，直到永世代，这真正的意思是7种的誓约，啊，大部分拢袂记了啊。请问你知影你受洗礼有誓约无？受洗嘛要誓约呢？誓礼就是我真正要认罪悔改，啊，搁再要接受耶稣基督做我的救主，啊，要搁来加入咧教会，啊，即马无啦，这种清清菜菜啦，啊，教会我看袂做我就走啊，对不对？那想讲啊，我看阮翁袂做哩，我就走啊。下一个会更好。啊，就是惨啊，对不对？啊，看到囝啊袂好，我就做我走啊。我下一个会更好。啊，这才会使，拢无这基本所全拢无谢约的观念去啊。所以教会内底，请问做执事人爱谢约免？爱谢约啦。啊，有人讲哇，牧师无爱听我话，啊，人拢无听我话，我无爱啊。我说咱张，对哎呦，我较知影讲哦，遮侪执事拢姓张。啊，世界张啊，毋是安尼啦，这是伫上帝头誓约，这个意思讲，我确实愿意奉献我家己本身，
这我的罪，我要正做兄弟姊妹的模范。我无论伫奉献、伫奉献、伫奉事，拢做人模范。啊，愿你安怎，这拢是谢福啦。啊，牧师要就爱谢福面，嘛是爱啊，嘛是爱啊。啊，咱这个伫总会在按摩吼，我说无伫遮，但是倒转来教会、地方教会爱谢福啦。我到遮吼来延光堂，还未谢福呢。啊，后日我爱请迄个啥，请下面遐哩主席吼来到监狱，啊个为头顶来，对谢福是一年一摆，一年一摆，这种谢福。所以这是伫教会的场合，第三伫特定的目的，特定的目的讲，我为着要维护真理。为着要促进诚信，我爱我来救抓，就是意思讲，我救抓是要荣光上帝啦，要做好我的厝边啦，啊，要怎样救抓咧？救抓是咱敢若会当呼吁上帝名，叫请上帝来做干净、做判断，是安怎？因为上帝是真理唯一来源啊，上帝是监察人心北内的上帝啊，所以。上帝是无所不知、无所不见，无恶不法的上帝，所以了解，所以咱敢若会当安尼啊。所以这第三，咱来讲有两种咒诅袂使。第一种咒诅就是记迄个受造物的咒诅啦，记受造物的咒诅。记什么轰天宰凶、地火什么唔免，敢若记上帝的名。天主教这小开。要你问答的讲真的，因为天主教会当记啥？会当记啥？记玛利亚，圣母玛利亚，为圣约瑟，对不对？圣约瑟就是玛利亚的丈夫。我识在一个神父，伊就将这个天主教这同性恋的神父的名单写落出去，写落出去，要来审判伊。全掠伊去咒抓，全叫伊跪伫玛利亚头前咒抓。伊讲我信圣经，袂使打玛利亚咒抓，所以打玛利亚咒抓无效。所以伊拢讲白贼。到伊死了后，迄个人较早真啊写落这批评，这啥物人点知？这一个人啊。所以袂使记人受造物咒抓啦。你要记着讲上帝，我伫你上头前面前。第二项就是讲禁止。迄个咒，即个虚假的抓，虚假的抓，这实在是真侮辱上帝、侮辱上帝。因为我家己在讲白贼啊，要去叫上帝和我做伙共架咧讲白贼，这是足严重的。所以我咒抓讲白贼欺骗，我已经真足践我家己的人格啊！要再要去求上帝和我同流合污，这才会使。所以虚假袂使，咱知影华人称呼迄个咒抓叫做咒抓，咒诅啦，咒诅的代志叫做咒抓啦，华语叫做诅咒啦，了解风台，因讲台风啦，咱讲石盘，伊讲磐石啦，了解无？咱讲人客，伊讲客人，所以华语叫做咒诅。咱台湾叫做咒诅，了解若华人咧讲咒诅的方式无共啊。华人拢跪伫涂骹面，讲举手讲轰天宰凶。我张某某若是所讲的，若是虚假，半句虚言，天诛地灭，五雷轰顶，绝子绝孙，有安尼对不对？我后来厝边讲，我若是讲白贼，我厝边头尾拢死了了。实在，接受别人死，杀人的拳头尾真招使，这是只项。一般的拢是讲这种话，所以华人的人内心确实感觉真严重啦。但是真特殊，迄个有一个人叫做鲁迅，你捌听过无？鲁迅呐，鲁迅伊有写一本册叫做《中国人的素质》，伊伫咧第25章讲啥？讲中国人是全世界上欠缺诚实甲信用的啦。虽然北敌内底有迄个信义和平，中国既不信又不义，讲无样。所以大家人伊的嘴喷出来的咒抓反正
华人拢讲哦，反正咒抓哦，咒抓死袂了啦，死袂人无多，所以咒抓，所以一个人咒抓是种任性，你若无的时候我投互你，啊，结果头壳毋敢互伊嘛无，对毋对？啊，佮头壳关咧，所以有人讲哦，东方人若咒抓一定是假，啊，若西方人咒抓大部分拢真诶，因为因有敬畏上帝嘛，因为啊，咱无啊，咱都无啊，对不对？上帝讲人咧做诶啊，上帝阿公啊，对不对？啊，无就玉皇上帝，啊，就是玉皇上帝啥人咧做诶？迄张顺啊，张仪啊，张仪捌听过无？迄苏秦六国上人迄个苏秦，含伊对抗迄张仪啊。我讲这啊，即摆讲听讲换关公啊。啊，一个人就讲，阮即摆关公，阮关公台湾人讲啊。啊，文殊讲做，我讲啊，恁文殊讲哦，迄三流的，谁人甲讲安尼？我讲啊，恁文殊讲哦，上买金啊，落买银，啊用钱互伊，就要替人要人他们相拍，做错啊，对不对？做错用钱甲银，人买收伊，这太通。OK， 咱也了解了是，对安尼时阵，所以基督徒一般的物件，咱莫就抓。咱若要就抓，就是伫教会场合、婚礼、洗礼、上节，吼，对毋对？这个是真正就抓嘛。表示讲，我基督徒，我若上这个节吼，我是耶和华上帝的奴仆呢。迄比国家的职务佫较大呢。国家的职务是代表国家尔呢，我是代表上帝公呢。啊，这就抓，对毋对？婚礼就是讲我要进入婚姻。所以这是入门呢，我进入婚姻，我进入基督徒的，进入政府的咯，安尼小共啊，安尼就抓，啊其他拢卖啦，啊除非是讲，互人讲到，互人真正白布染到乌，啊无法度啊，啊咱众人拢互恁求，啊无就求上帝来做见证嘛，安尼尔啦，是重大代志，一般都袂使。所以，咱特别来感恩，因为咒抓是下伫圣经的真理，圣经的真理，伊伫过去有咧用，伫旧约圣经有咧用，上帝也安尼用，啊，耶稣基督安尼用，使徒保罗安尼用，伫教会内底嘛是，所以呢，咱就爱啊，照迄个旧约的人，因的祈祷是旧约吼，因手是下伫两只骹的中央啦，啊，咱新约的人是啥？是两只手举天啦，啊！即摆迄个西方是手换伫圣经啦，安尼啦，安尼祈祷。所以为着目的是为着维护真理，促进诚信，咱三甲来祈祷。主求你帮助阮，互阮成做一个诚实的人，互阮对阮伫政府担当任务，我会当对这个土地。甲对这个国家、对人民来尽忠。主，阮也求你帮助阮，互阮伫教会，阮若是结婚，也是阮的细囝结婚，拢会当对阮的婚姻来尽忠。阮伫教会洗礼，阮对这个教会、对上帝来尽忠。主，求你帮助阮，是一个尽忠的人。阮安尼祈祷，奉主耶稣基督的圣名，阿门。